电饭煲可以说是每家都有的厨房用品，除了做米饭煮粥，能做的食物还有很多，比如煲仔饭、卤鸡爪、芝士蛋糕。今天的视频就来给大家盘点一些懒人新手都能轻松做出的电饭煲美食。视频开始前，请点击红色按钮关注我们的频道，点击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最新视频了。腊肠土豆焖饭，这道美食不仅美味，做起来更是简单极了。最重要的是酱汁的部分，制作步骤学会之后，可以自行更改食材，加入蔬菜丁、香菇、蘑菇等等。土豆也可以换成芋头。如果想让米饭吃起来更香的话，还可以使用一些小技巧，一次做一锅，能吃好几顿，很节约时间，而且洗碗的工作量也是降到最低了。制作食材：一个土豆，两根腊肠，实在没有，香肠、培根都可以。一杯大米，一半蒜，调料：盐、老抽、酱油膏，可以用蚝油代替；糖、料酒、老干妈油辣椒、水。制作步骤：米提前浸泡1到2小时，土豆切小丁，腊肠切片，蒜切片。用不粘锅，大火把油烧热，放入蒜片爆香，转中火，放入腊肠和土豆，炒至土豆微微焦黄，加入除了水以外的调料，翻炒均匀，倒入泡好的米，翻炒。炒完的米之后煮出来更容易粒粒分明，不会粘在一起。转移到电饭锅中，加入1/3杯的水，搅拌一下，白米饭模式蒸30分钟就可以出锅了。再给大家介绍另一款拌饭酱汁的比例，可以换着用。酱汁做法：1茶匙糖、2勺料酒、2勺生抽、1勺老抽、1勺蚝油、白胡椒粉少量，半茶匙盐，腐乳排骨。制作食材：排骨、蒜、葱、冰糖、酱油、蚝油。制作步骤：排骨洗净，倒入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加入葱头、1汤勺的料酒一起煮沸，去血沫，再煮3分钟左右，捞出，洗净沥干水分备用。准备蒜末、葱段，来调一个酱汁：2汤勺极味鲜酱油，2汤勺蚝油，2汤勺老抽，2汤勺料酒，1汤勺黄豆酱，2块豆腐乳，一起搅拌均匀备用。电饭煲中放入葱段，接着放入排骨，淋入调好的酱汁，加入1点清水，放入蒜片和干辣椒，再放6克冰糖，盖上电饭煲的盖子煮40分钟左右，焖15分钟，撒上芝麻和葱花或者香菜就可以出锅了。滑鸡饭。制作食材：鸡中翅、冬菇、土豆、午餐肉或者香肠等类似食材，姜。制作步骤：将鸡中翅洗净，吸干水分，切分为二，用少许盐抓一下，冬菇泡软切条，冬菇快速泡发，密封盒内装温水加白糖，加入冬菇，盖好盖子摇晃几下，15分钟左右就能泡软。马铃薯去皮切粒，午餐肉少许，姜丝少许，大米洗净放入电饭煲，加入适量水，再把所有其他食材放进去，撒少许黑椒末或者胡椒粉，蚝油适量，味极鲜，蒸鱼豉油也可以，按煮饭键，煮熟就可以吃了，建议再同时蒸或者煮一些青菜搭配。鸡爪包。用电饭煲焖出来的鸡爪很软嫩，有种入口即化的感觉，一个人可以啃一锅的那种。制作食材：鸡爪12只，虾10只，玉米1根，胡萝卜1根，洋葱1个。制作步骤：鸡爪处理，鸡爪斜切断，去指甲，洗净后冷水下锅，加入姜片料酒，煮开后再煮5分钟，然后过冷水，把冰糖10粒敲碎，冷油下锅，然后炒至变焦糖色，下入鸡爪，翻炒裹上糖色后捞出，放入电饭煲锅底，另起锅，锅中热油，下大虾，煎到变色，外皮有点酥脆，然后捞出，放入电饭煲中，用炒出的虾油放入葱姜蒜、干辣椒丝爆香，然后放入洋葱翻炒2分钟，把锅中所有的料都倒入电饭煲中。如果喜欢吃辣，这一步可以加入郫县豆瓣酱2勺，炒出红油，电饭煲中再放入玉米块、胡萝卜块、香叶和八角各2块，加入500毫升啤酒，没有的话可以放适量的料酒，撒入酱汁，生抽2勺，老抽1茶匙，蚝油1勺，电饭煲煮饭模式焖20分钟。芝士蛋糕。没错，大热的芝士蛋糕用电饭煲也能做。制作食材：奶油芝士200克，砂糖80克，低筋粉40克，鸡蛋2个，淡奶油200毫升，柠檬汁少许。制作步骤：
将奶油芝士、砂糖、柠檬汁及鸡蛋搅拌均匀，慢慢加入淡奶油，搅拌后再加入低筋粉，继续搅拌至无颗粒状。将拌好的面糊倒入电饭煲内，按开始键即可，煮至蛋糕熟透。注意，判断蛋糕是否熟透，可以插入牙签。如果牙签上没有面糊，即为熟透。将整个锅取出放凉，将蛋糕连锅一起放入冰箱冷藏一小时后拿出即可脱锅。注意，放入面糊前可以将锅表面刷上一层薄油，这样是方便到时候蛋糕脱锅。用搅拌器更容易让面糊搅拌至无颗粒状态。紫薯荞麦银耳糖水。制作食材：银耳、荞麦、紫薯、红枣、冰糖。制作步骤：银耳用清水泡发半小时，切成小块备用。紫薯去皮洗净，切小块。荞麦、红枣冲洗一下，把所有食材倒入电饭煲中，加入适量的清水，按煮粥键。起锅前添加适量的冰糖即可。好了，看了这么多电饭煲美食的做法，一周的食谱灵感也有了。用煮一锅米饭的时间就能做出各种好吃的食物，实在幸福。你还知道什么电饭煲美食吗？欢迎留言。如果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分享，更多实用有趣的北美内容等你来看。下期见，拜拜。